来就来吧，老花钱，老觉得不合适。哎呦，这还有啊。因为俩人都烫着头呢。谢谢啊，刚才是郭麒麟给大伙儿说一项目，是吧？我儿子，这个今天很开心，嗯，能够跟儿子出现在同一个舞台。这叫什么话？这说连了宗了，别正经啊！这我正经什么？他是亲的啊，我是干的。玩笑说玩笑啊，感谢现场来了这么多的朋友，好几千人，可不，大伙儿对我们太支持了。好啊，今天这个日子很独特，嗯，啊，刚才我们主持人也提到了，啊，纪念侯耀文先生去世五周年，有这么个主题。我的恩师侯耀文先生，和他的师父石富宽先生，嗯，老搭档一辈子，是。很可惜啊，两位先生都去世了，我师父活着呢，好，差点说死了，这个一点都不义气，哎，这没法义气，这个啊，好吧，他师父还健在啊，这活着，就这几天的事吧，啊，说话就死，希望他老人家健康长寿，这就对，五年前，啊，6月23号，我师父于世长辞，59岁。这叫英年早逝，可不是吗？将星陨落，啊，每每一想起这个事情来，心里很难过，啊，这个岁数正是在舞台上的黄金时刻，好时候啊，火候、尺寸、劲头，嗯，都是最好的时候，经验还丰富。可惜他老人家去世了，对，我是经常想他，哦，昨天夜里还给我托梦呢，哦，还做梦啊？我说先生您挺好的，我挺好的，嘿，你们也挺好，我说我挺好，嗯啊，行，有人欺负你吗？我说没有。有人欺负你告诉我，我带他们走。哎嚯，这玩意儿谁还敢呢，这个啊，那这个于谦怎么样？我说看吧，看吧，这玩意儿希望先生在天堂，啊，一切都好，是啊，我们用演出的形式来怀念一下我们的相声前辈，哎，纪念一下。其实这几年说相声死了不少人，哦，啊，一想起来心里就不是滋味，真是希望我们的前辈们健康长寿，嗯，希望年轻演员们茁壮成长。对，这两天郭麒麟压力特别的大，怎么呢？后天晚上还是在这儿，嗯，郭麒麟16岁，嗯，单刚主演相声专场，有他一专场，这挺不容易的，是压力太大。今儿也是在家里边，坐在那儿端着杯水，在那儿捣鼓词儿，背词儿，前心这儿都是湿的，怎么呢？你怎么了？啊，喝水忘了张嘴了。哎太专心了，这个有压力啊！中国相声史上没有这么一个人，16岁在这么大的场合干专场，真没有。天天就劝他吧，嗯，往好处想。哎，啊，他跟他的搭档说两段相声，嗯，啊，然后于老师跟他说一个相声，哎，我们爷俩说一个，我给他助演说一个单口相声。哦，高峰老师给他助演说一相声，嗯，岳云鹏主持。嘿，我说你这么想，就是我们几个人演出，你来助演就可以了。哎，啊，那谁的专场啊？你要这么想，你心里就踏实了，哎，就能放松了啊。后天有时间，大伙儿都来捧场来啊。好嘞，谢谢您，谢谢您，您多。有人说后天忙没事，忙您的。哎，今天走的时候把票钱给我，啊，跟来了一样。你要人也不来，钱也不来，就不合适。谁合适？我可爱跟观众们聊天了。是说相声，说句良心话，嗯，其实就是研究人，研究人。哎，台上台下琢磨透了，才能把这行干好。哎，是得琢磨，这是最重要的。那这么些年来，跟不同的观众打交道，哦，为的是什么？您花钱买票捧我们，哦，您是我们的衣食父母，我必须要了解您心里是怎么想的。哎，琢磨透了吗？是不是？但是观众也分多少种，嗯，观众也分种。你比如说，一大批观众就是上升到粉丝的状态，哦，迷恋这个，哎，就是喜欢这个演员，嗯，到哪儿演就追到哪儿，哦，捧场，嗯，鼓励是支持，嗯，拿演员当自己的亲人看待，就这么亲近。这样的观众有多少，我们都不嫌多。那可不是啊，送花的，送吃的，嗯，当然还没有送钱的是吧？啊，这多新鲜，会有什么人？会有
这就得慢慢教着他。就盼着吧，就是这类观众特别欢迎。哦，当然也有的观众朋友们呢，嗯，达不到这种狂热的状态。哦，人家是什么都能听，什么都能看，哦，欣赏的比较全面。说今儿听相声，听吧，可以啊。明儿话剧也喜欢，也好啊。京剧能看，行行。交响乐也能接受，你瞧，出来宝没问题，快板耍猴，嗯，这太杂性了吧，这听着。耍猴斗鸡斗蛐蛐，哦，看个配狗的都可以。哎呦，跟我的爱好有点类似。有区别，您是以此为生。哎，我呀，这可以理解，人各有志，不可强求。啊啊，观众里边有你少数的特别难惹的一小撮。怎么叫难惹？专家观众，这是最难惹的。什么叫专家观众？其实也是从最开始狂热的状态开始，也喜欢。哦，喜欢喜欢就开始研究了，琢磨啊，从拔下茬开始。哦，接下缘，哎，唯独相声允许大下茬，是，尤其有的观众大下茬，我都觉得，哎呦，这应该叫好，那叫互动嘛，巧妙，说得好，尺寸尽头，搁那节骨眼，他说完了，连台上都乐，对 对, 对，这样的观众这份高，但还有的大下茬是显摆，怎么叫显摆？你说好些个，说来说去说差不多了，嗯，就差这一句，他把你这一句给你说了，白费劲了。他其实不是故意的，啊，因为说这个的人，他一般都是带着女朋友来的，带女朋友就他是为了显摆，哦，是吧？你说他跟你等着一会儿啊，看他准说什么什么什么，哦，哎，他跟你说一样，他开心高兴，这都能接受。嗯，如果上升到专家观众，这就坏了，这不行啊！哎呦，那听相声很挑剔，是啊，他有一个理念，嗯，活的不如死的，嗯，死的晚的不如死的早的，死的早的。要能找一个1921年的老唱片，有一说相声的。嗯，你别看当时他不卖钱，这会儿找出来了，那了不得。哦，这都好了。哦，那就一切都好了。哦，啊，其实咱实话实说啊，嗯，听相声图的是一高兴，哎，啊，大可不必玩了命的分析，往死里研究，开心就好。您今儿在座了3-4千人，列位藏龙卧虎，嗯，哪个行业的高人都有。嗯，您单位里边有技术方面的难题，为什么没有人来请教我？那真没有。你看，你知道我是外行，嗯，对吧？你看哪个大夫给病人切开了，词儿，哦，来醒醒醒醒，告诉我拉哪儿？哎啊，问本家啊，术业有专攻，是是不是啊？当然了，不管怎么说，人家花钱买票碰咱们拿人命当医师的父母，那是应该啊。这观众分好多种，嗯，演出方其实也分好多种，哦，演出方也分类。比如北京的演出方特别的好，哦，合作5-6十场了，是。特别的周到，哎，你上楼上看看，嗯，吃的喝的用的特别的周到，全面极啊。演出之前又吃一些个，不敢大吃大喝啊，那得垫一垫，准备点快餐之类的吧，是，包括水果。你看看楼上都满了，我都进不去屋，哎，全是。我在楼道里待着，哎，换钱也多点啊，我那屋跟仓库似的，哦，照顾的周到，嗯，而也有的演出方呢，就是差一点。哦，就不怎么太狠，别说是什么地方吧，您说说事儿，我们去过，嗯，啊，郭先生，欢迎你到我们这里来演出。这事儿还您开始说说这是什么地儿吧？不，您还不如说了呢。这个，我非常谢烦你们啊！哦，把你上我们这儿来啊，演得非常的好啊，哦，演得好就，啊，演得非常的好。嗯啊，郭先生喜欢吃点什么呀？哦，喜欢吃。我说我这人就怕给人添麻烦啊，哦，煮碗面吧。吃面吧。我说完，他乐得都不行了，啊，高兴了。我以为我客气，嗯，这孙子当真的了。哎，哇，真就是煮碗面，真的。孩子们吃饭半天了，怎么还不上菜？嗯，出门一看，演出方在门口拦着服务员呢。哦，啊，他们吃不了这个啊。哎，都拿回去吧。啊，好，全不让上。演出体育馆连暖风都没有，怕花钱。哦，啊，回来一个不敢碰，都佩服。哎，全病。我说后台喝点水吧。你怎么着？我车里还有，我给拿3瓶去。哎，3瓶够谁喝的？3瓶太少。那，啊，你们喝不了也得糟践。嗯，哎，你怎么知道的呢？这人跟人不一样。嗯，有这样的。还有的地方演出方就风格又不一样了。怎么了？咱别说是哪儿了。啊，又不说了。这郭老师上我们这演去。让你知道知道我们这热情。哦，热情好啊。啊，去吧，真去了。去好啊。下了飞机拿车先给我拉一饭店，啊，我以为吃饭呢。热情。那块挂着横幅啊，花2000元与郭德纲共进晚餐。哎啊，收钱的这是。啊，去了，你的任务是跟人照相。好，所有吃饭的时候跟人合影。哎呀，我记得那回去我照了10多家饭店，那趟街所有饭店全是这。好家伙，
他是一家大约收8000到10000，哦，收钱啊，领你照相，这儿照完了，然后是他认识的朋友的地儿，不管是洗头房啊、洗浴中心啊、烤串了，带你照一溜相。你要不照，他就把枪掏出来了，让你吃的吃的，我们就热情。哎，好，还热情呢，啊，这正常，很正常，很正常。所以说演出这什么事都能遇见，都能碰得上。走万里路，认天下人啊，包括后台我们也得研究演员啊，包括徒弟，哦，徒弟们，徒弟也分几种。呵，您再说，一种是学徒。学徒，一个头磕在地上跟师傅学能耐，好啊，学徒。一种是儿徒，什么叫儿徒？比学徒进一步，拿徒弟当儿子看待。哦，进。比如说相声大师张寿臣先生啊，有一个徒弟，谁？东北相声名家于世德，这就是儿徒的典范。这是儿徒的典范。怎么？打东北到天津看老师，推开门，张寿爷眼泪下来，头一句话准是这个。什么呀？我的儿，你可来了。就小了，就是当儿子这么看待。嗯，我们后台比如栾云平，哦，小栾对我来说就如同我儿子一样，就那么近，属于儿徒。哦，之前有人骂街，德云社后台应该清君侧有坏人，其实说的就是小栾。嚯，为什么呢？耿直正直，正派，看不惯他。嗯啊，他好徒弟，儿徒。还有一种徒弟呢，叛徒。郭老师，您给细说一说。不错解释。怎么不解释？说多了没意思。学生、哦、其实演员也分多少种。是往大了说分两大块、嗯、主流演员和非主流演员、哦、这也分。这不是贬义的、嗯、我们是很公正公平公开的很客观的来谈论、哦、其实也就无非是有工资没工资这么分。哎，主流演员跟国家专业院团、哦、国家给工资纳税人养的，哦，非主流的就是民间社团自己挣钱，就这么两个阵容。嗯，但是要细说也分不一样。哦，怎么再细啊？就比如说主流演员里边最了不起的就是相声艺术家、嗯。哦，艺术家可以上大型的晚会。嚯、哦，穿西装打领带留一大背头，嘿，捯饬的跟北朝鲜政府官员似的。啊、什么模样啊？素质、气质、档次，哎呀，堂堂堂人一说话，当时就傻。是啊，让你得。刮目相看，没听说过，我等生下来再看好不好？他这个艺术精湛的让你很疼，你知道吗？呵，等些日子。哎，你说这第二种就是上不了这种大型晚会了。哦，那怎么办？四处走学。哦，走学。哎，指着企业家吃饭。也有演出。哎，无论到哪儿，就和演出特别多。哦，一天能赶8家。嚯、哦！哇，比如说。山西那老板聘闺女是，这艺术家们哇都去了，好巧！哎呀，你这个女儿这很漂亮啊，是是，长得像我的母亲一样。嗯，这是捧的吗？这个老板很开心。哦，看你说的这事太好了。哎呀，给拿两捆钱，大葱。哎，拿两捆葱啊，这是第二种。第三种就差着。嗯嗯，像这个走学挣大钱不容易。那有工资完事呢，就是。以各处的慰问为生，哦，慰问，哎，到哪儿都能演，不给钱，哎，今天河北了，明儿就山东了，哦，上场12分钟一段，好，张嘴就唱，怎么唱啊？唱到哪儿都这点词儿，还会叨叨，你说一上场，嗯，比如到了山西了，是太原，太原呐，太原呐，我的故乡，就打这开始，啊，故乡，也是换到成都了，是成都啊，成都啊，我的故乡，西安啊，西安啊，我的故乡，走哪儿哪儿故乡。哎，走哪儿都差这个，就到就把这前面的字儿摘了一换就行。哦，走到佳木斯，佳木斯，佳木斯，我的故乡。啊，可以，都这乌鲁木齐。乌鲁木齐，乌鲁木齐，我的故乡。走哪儿都有的唱，到一改词儿就行。哦，那布宜诺斯艾利斯，这行吗？我倒吗倒吗？倒吗？啊，怎么唱？布宜诺斯出不了国。哦，就在国内忍着。就这路演员没有资格出国，出不去。最大的乐趣就是跟家里边。冲着那鱼缸拍张照片，嗯，发一微博，怎么真好？我在普吉岛潜水呢。哎，这
手机岛都看见鱼虫了、啊、这没有身份出国。是啊，第三种啊、哦、第四种主流相声呢就是年轻演员，好、哦、二三十岁小年轻，也在曲艺学校毕业了，学但是还没饭辙，嗯，给第一类第二类演员跟包当助理，哦，伺候他，背着包端着水拿着烟伺候着酒伺候牌局，憧憬着自己美好的未来，哦，想着过日子，哎，这是主流的四种啊，非主流也有四种。怎么个四种？第一种，弘扬民族文化，振兴相声艺术。哦，真心喜爱传统艺术。嗯，譬如说，嗯，有德云社。啊、哦，还有哪儿啊？会有的。哎，这会有。第一种，第二种呢，就是普通的小剧场。哦，体制外的院团。嗯。大伙儿都喜欢说相声，嗯，也有老艺人，也有爱好者，大伙儿聚集一块儿起个照，小剧场说相声，自己干，旱涝平天，哦，靠天吃饭，好就好了，坏了就坏了，嗯，但实话实说啊，嗯，业务有难处，好的少啊，比如外地，咱们说是哪儿吧，好多地儿小剧场演出，有的是在一饭馆的楼上，哦，炒100块钱菜就能上楼听相声，哎呦，有的在茶馆喝50块钱的茶就能听相声，有点惨。北京30几家小剧场，反正27、28家是以送票为生。哦，不要钱，演一场，这个剧场要给剧团3000块钱，又倒着200张票拿出去，找一个街道居委会一发。嗯，这个不容易。怎么？不是说你发票人就准来，因为送票的团体实在是太多。哦，啊，经常就是在现场能打起来。还因为这个，后来我跟他们也聊过，我说。既然送票这么好，为什么不开一个快递公司呢？嗨，坏了。这是第二种。嗯，第三种呢，就是由观众转行做了演员。哦，哎呀，天天听老听，到最后实在不解恨了，他起义了。嚯，打观众造反了。听了半年，哎呀，这个玩意儿作为大褂上场了。嚯，表演风格有陈胜吴广的，有水泊梁山的，啊，有这李自成的，有张献忠。一群土匪吗？这不是？我不好惹，惹得他在网上骂你。哎呀。第三种、第四种就是以骂德云社为生的，这也是一类人。其实玩笑说玩笑，嗯，什么叫主流，哪个叫非主流啊？天下说相声的是一家，这倒是。我特别希望这个行业能够团结。嗯，其实你要愣分不清楚，说不了。我师父侯耀文先生是主流的吗？那当然。他怎么教授一非主流的？瞧，是不是？侯宝林先生，我们的大师，嗯，你说他是主流的吧？嗯，可是他半辈子是在街上演出。哦，对不对？对、啊。所以说，其实主流非主流，大可不必分得这么清楚。对。啊，现在后台聊天，我还说了，嗯，侯宝林先生一代相声宗师，是把相声提高到一个不一样的档次啊，档次，这字你不会写吧？啊，这不是这么说呀？怎么说？档次，不一样的一个档次。对，高人，嗯，他是农历10月15的生人，哦，酉时，酉时就是下午5点到7点。所以他小名叫小友，哦，4岁的时候被舅舅张全斌带着上了火车，不知从哪儿来，是啊，送到北京。据他自己分析，按这个路程分析，他说我可能是天津人。哦，下了火车之后，舅舅带着他送到地安门，有个胡同叫织染局，是路北有一门，进去之后大杂院有一家姓侯的人家，把这孩子给了人家了。嗯，因为养父姓侯，所以跟着姓着侯。哦，他到死都不知道自己是来自哪里。嗯，啊，当初舅舅要去世的时候，他玩了命的问你，告诉我我是谁家的孩子？是，舅舅都没说，没告诉。因为当年人家那会儿来说也是有职业道德，哦，啊，买孩子送孩子，过继都不允许说，就怕孩子回去找去。是，所以说很遗憾，老侯先生到最后也不知道自己是来自哪里，就很遗憾啊。在北京摸爬滚打这么多年，终成一代名家。哎。三位公子大家都熟悉，是一位是侯耀中先生，这是侯震的父亲，对，侯耀中大爷，大爷年轻的时候在海南岛当兵，嗯，转业回来全总文工团专业相声演员，干过相声，嗓子好，唱得好，继承了老侯爷，是，但是后来不干这行了，嗯，所以大家就不太熟悉了。哎，三公子就是我的师父侯耀文先生，没错。二公子呢，嗯，就上报纸看看吧。哎，不多介绍了啊，就这么几位。啊，刚才主持人说这个节目叫一户侯，一户侯是什么呀？
侯宝林先生有一方印章，上面刻着一户侯，看自己的话。有学者曾经说过，您这个名字起得好，好、粪土当年万户侯，对，啊，说的您是这个意思吗？啊，侯先生说不是，那是一户侯、这个大杂院里就一户姓侯的，哎、大白话啊，老侯先生，嗯，很遗憾，啊、很遗憾，我没有遇见过老侯先生，没见过。啊谦儿哥见过，有那么一两面，因为他从小在北京长大嘛。是，老侯先生去世之前，谦儿哥还到医院去看过。对，啊，侯宝林先生拉着他的手，谦儿，你要努力。是，啊，你上前面去等我。啊，我先走啊，合着没有听老先生的话。哎，多新鲜呢！啊，我听不了。万幸你没走啊，你要是走了，就没有人介绍我认识侯耀文先生。哎呦，您客气，这是实话。他们之间很熟，是那会儿管侯先生都叫三叔嘛？没错，那他这叫三大爷，对，也叫爹。哎哎，别答应了，哪儿？我说管老先生叫爹。是是是，嗯、还有人喊再来一个，哎、没吃饱这是。那会儿来说跟侯先生不是很熟悉，嗯，一个偶然的机会碰见了，是我跟他合作过一段相声，嗯。叫戏曲接龙，没错啊，你唱一句我唱一句来回接着，嗯，那场之后好像他特别喜欢我，哎，很喜欢啊，之后跟谦儿哥他们在那个洗浴中心那会儿、啊啊、洗澡的时候不洗把老头也拉进水、一块聊天、嗯、就说了喜欢郭德纲，是啊，到后来侯先生有一次我录像、啊、录像在棚里边接着电话啊，你郭德纲啊，我说哎三叔，那会儿叫三叔，对，什么事儿您呢？我最近要收一徒弟，嗯，有人跟我说说你适合带我，你愿意吗？瞧，我说我愿意，哎，那就这么着吧，啊，哎，一句话就把这么大的一事就给定下来了，啊，早就看得好了，一个头磕在地上，师徒如父子。是，侯先生虽然说奔六十的人了，但是特别的天真，跟小孩一样。我们在哪儿演出的时候，嗯。比如到剧场，我印象特别深，广东演出啊，啊，大伙儿在开会说事儿、嗯，舞台上跑一个这么大的电动的小汽车，在台上哗，逮谁撞谁啊？呵，大伙儿这怎么回事呢？啊，你给拿起来，他打这大幕后边出来，给我撂下，那我的，哎、小孩儿拿着那个遥控器跟后边玩，啊，最大的特点是胆小，胆儿小，胆儿小啊，胆儿小。第一，不上火葬场送人，我害怕。第二，不上医院看病人。啊，包括他的去世也是如此、啊。去世前三个月，每天闹后心疼，后背疼，一进后台，无论哪有沙发往里趴，快快快快给我撵去，就这样。后边几个劲儿大的，咣叽咣叽给他撵。嗯，其实来说就是心脏问题，没错。啊，约了好多次不敢去医院，咱大夫直催，到医院去站在楼道里就哆嗦，就害怕。嗯，这么大艺术家胆小，想不到，但是呢热情。哎，那是他那会儿住玫瑰园，嗯，离着城里远，一个人待着，楼上楼下三层楼，连电梯都不开，怕费电，还真细致。胆小呢，地下室有一间小屋、哦，这小屋有个五六平米，啊，也就这么大，有一双人床，跟那双人床上忍着坐干栏，嗯，屋里把宝剑，门一响叫宝剑抄起来，胆小可爱之极，嗯，有时闷得慌了就给大伙打电话。快来吧，吃海鲜来吧！哦，吃海鲜，他拿这忽悠大伙。哦，哎，山南的、海北的、北京城各处的，啊，呼噜呼去。你要说去个三个人、两个人呢，嗯，给您弄点虾、弄点螃蟹吃。哦，哎，超过五六个人呢，抻条面，啊，面条了，煮点挂面，啊，人特别的可爱。是是，最大的爱好是打麻将牌。哦，他单有一间屋子，镶着玻璃，他这面没有玻璃啊。哦，你们那三面必须有玻璃。这干嘛用呢？他后边没有玻璃，在这坐着跟你看，他能随时掌握你们神牌。哎呀，都撂下打多好呢！他要输了，他都不给；哦、你要输了，必须得给。哎、你要是赢，当时就掉脸，生打愣掉，特别的天真。嗯，但是我去了，他愿意跟我聊聊相声方面的事情，聊艺术啊。有时候在二楼有一个单间，我们俩跟那儿聊、嗯，啊，还特别喜欢拉弦儿。哦，会拉胡琴，到现在我都不知道拉的是什么戏。那会拉胡琴，但是他不是特别会。哦，反正他拉什么我就跟着唱什么，也能唱啊，能玩半宿，特别开心。印象中有一次，侯先生教了我一段窃弦子书。窃弦子，弦子书台上经常唱，但是唯独他那个唱法跟别人不一样。是吗？教了我这么几句啊、嗯，
有大鼓满了满着打，这个三弦满了满着崩，有小段我就不说，把那大段的放进命宫。昨天我唱了本的诗啊，本了本的碰碰难，还有这么两三段啊，没有把它叫的醒。教了我这么多，除了他这么唱，我再没有听过别人会唱这个。这独一门啊，很遗憾，我们大的艺术家说去世就去世了。好在现在侯门有后，嗯啊，侯耀中先生的公子侯震继承了先生的遗志，哎，还说相声干这个啊。侯震其实还得念您的好，怎么又念我？真的，你看我认识我师傅是通过谦哥，嗯，侯震到德云社来也是通过谦哥啊，是他们俩好，嗯，第一是一师之徒，哎，我们一个师傅侯震，大伙儿都瞧见了，嗯，刚才跟郭麒麟说相声这个啊。这脸这么大，这位大脸嘴碎之极啊，是叨叨叨叨叨叨，哎呦我听他说话脑浆子都沸腾了，开了锅了，嘴碎干嘛干嘛干嘛，怎么了怎么了，像我吗像我吗像我吗，但人非常的好，哎，你说啊，他们俩是最好的，那我们亲师兄弟那时候跟我说让他来德云社说相声，哎，让他说啊，你想侯家就这么一个能继承的了，得有干这个，让他来，他当时他有私心啊，我啊，他们俩私交好，哎，那倒是，我们发小啊，因为小的时候他们的童年时代，对，都是在一条胡同长大的，你的街坊，那会儿谦哥比别的孩子还大几岁，我比他大好几岁，孩子头，哎，我领着他们玩，封自己是个队长，小孩儿，小孩儿不封了吗？是是，小时候我们小时候也那样，我队长，我管你们几个人，我大时候就是他队长，对 对, 对，他管着侯震。啊，侯震是他的队员，哦，天天队长带着队员，就俩人可开心了，就这么俩人啊，瞧你这人缘混的嘛，啊，俩说相声的孩子谁理他们俩是吧，哎？哎，坏透了，天天一块儿玩，高兴。其实来说那会儿的童年生活挺惨，哎，不值得回忆啊，也没什么可吃的，也没什么可玩的，但是现在想起来很甜蜜。那倒是，那会儿推铁圈。他滚铁环，我这个岁数应该都玩过啊，大铁圈，对，来铁环推着一户一上街啊，一走四个钟头，哎呵，你现在想这不疯了吗，不嫌累的，嗯，美的跟什么似的啊，逮劈柴啊，那叫北京叫逮台，逮台啊，对，抱劈柴你摆在那儿，我这砍你那个，是砍得远就是我的了，对，这都玩过吗，啊，这抱回家去了，逮蜻蜓玩过吗，啊，逮啊，对对对，有的时候实在不趁手，背心脱下来抽那蜻蜓啊，特别的开心，嗯，尤其过去来说，逢年过节孩子们是最高兴，那谁都高兴，为什么呢，过年能换身新衣服，哎，吃点好的，吃好东西，嗯，还能放炮，对，但是放炮不像现在是，嗯，现在放炮一说买5000块钱炮，对，拉一车花来，呵，当年拿过这个去，没有钱，好，一挂鞭一摆扔地噼里啪啦放，败家子儿，不能这么放，拆了啊，哎，开完搁兜里边，是拿那蚊子香点一个扔在那儿，啪，就是那样炸，这就乐趣了，可不是吗，可就这个乐趣他们小时候都够呛，我们这都没这钱，侯震有点钱，但是舍不得孩子玩炮，嗯，怕崩着，侯震没见过炮，哦，他们家条件怎么办，买不起炮，所以就得捡那个人家放完的呢，对，谁扔一挂炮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噼里啪啦一响啊，要是有一个没响的，对，打起来玩这个，趴在地下捡去，满处贼响，看谁放九挂鞭啊！嗯，一挂鞭扔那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谦儿就冲过去了。哦，啪！哎，我这不炸碎了为止吗？我趴上了，起来这都烂了，炸的呀！哎呀，都炸烂了。嗯，哎，真有一个没响的，我都趴上了，才鼓着一个没响的。你看啊，啊，功夫没有白下。那倒是，太好了啊！啊，现在我对这个炮拥有主使权。啊，我使用权，高兴啊！啊，侯震那儿，打小就这模样的。啊，报告队长，好，给我吧。凭什么？痴心妄想。对了，没看我都烂了吗？哎，对，我付出了啊，连袄棉裤都烂了。哎，但是你是我的队员。哦，你可以分享我的快乐，这怎么分享啊，这个炮不能让别人听，就咱俩，就咱俩人听，这不错，上哪儿放去，我这公共厕所，厕所没人，厕所没淘气呀，哦，上，是趴在头里边啊，头枕跟后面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厕所进厕所，于老师一步进来了，好，进厕所啊，
我好这口是怎么？我门口喘匀似的，该进去不行？我非上你不可。脸都黑了，哎，对，我都中毒了，厕所都没味儿，都让我吸进去了。哎，啊，高兴，嗯，一会儿那个进来了，啊啊，这是好大口了，那点残存的归他了。40分钟，嚯，俩人都喘匀了，哎，厕所都没味儿了吧？哎，报告队长，怎么着？放吧。哎，早就该放。哎，等会儿啊，在干嘛？看看这些科。嗯，公共厕所吗？是啊。等啊，怎么等？我找一多的啊。对，这玩意儿太脏了。这多杠尖儿杠尖儿的。 哎怎么了？这里还一虾仁呢。哎，好嘛，还有一消化不良的词儿啊，点，扔吧，喂，哎，声都闷了，于谦的一拍，啊，别往脸上，这儿完了捂脸。弄我一身，弄我一身，就是啊。侯震看着吧，啊，你还不错。怎么？我还吃一虾仁了。